综合外媒8月3日报道，近日俄罗斯首都莫斯科的猫咪培育者塔蒂亚娜在图片分享网站 Instagram 上分享了她培育的一对缅因猫兄妹的照片。许多网友指出，这两只猫脸部看起来像人。塔蒂亚娜说，她花了16年来培育缅因浣熊猫，希望创造出更加明确的特征。她说，每个培育者都有自己理想中的猫，一种她最终想得到的猫。然而这仍然不是我想要的，我希望不久后能向世界展示一种更酷的缅因浣熊猫。当谈到人们对这些奇特宠物的反应时，他表示自己已经习惯了人们惊奇的目光。他所分享的猫咪的照片在网上获得数以千计的赞，还收到大量粉丝评论。有人说他们就像人一样，表情各不相同，真是太可爱了。缅因浣熊猫是最庞大的家猫品种之一，以其高智力而闻名。据说人们可以像训练狗一样来训练它。